Hello， 大家好，我是写代码的猫叔。这节课呢，我们开始学习 PHP 的基础课程。首先呢，我做一下课程介绍。现在呢是2023年的9月，本系列课程呢是基于 PHP 8的。虽然是基于 PHP 8，但是呢，现在市面上大多数还都是 PHP 7的，所以我们讲的大部分知识呢都是7和8通用的。后面呢会专门讲一下8相对于7的特性和区别。然后本系列课程呢是包括一些基础的知识，还有一些实战的项目。因为有学员反映就是只学习基础的知识很容易忘记，根据我的学习经验也是这样，你如果只学基础知识不做东西的话，过几天就忘记了。所以我们结合实战的项目就能记得更牢固。因此呢，我们这个课程呢就是每隔几节课就会有一个小小的项目来巩固一下知识。然后呢是介绍一下我的知识星球。本课程呢是完全公开且免费的除了课程之外呢，我们还有专门的交流和写作业的社区，那就是猫叔的知识星球了。里面呢会总结一些学员常见的问题，还会布置作业，可以在里面提交答案。然后呢，我会根据这个答案来分析一下代码有没有问题，或者是有没有更优的写法。这种作业的形式呢，可以让我们能够真正的学会，而不是我眼睛会了，实际去做的时候又不会了。除此之外呢，我还会提供1对1带图陪跑服务。这个呢是收费的，但是价格非常亲民，有需要的话呢可以来联系我。咱们的课程呢是2023年9月开始边录边发的，所以有问题或者建议可以在评论区里提，我会在后面的课程里进行优化。然后我推荐2个学习的网站，这是文档类型的，一个是 W3 School 一个是菜鸟教程的，这2个随便选一个来看就可以，可以作为一个手册去查询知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关于 PHP 的一些介绍。关于 PHP 这些基础知识的介绍呢有点干，大家可以跳过，直接看第2节课。如果想了解的话就继续往下看就可以了，不想看的就直接跳过，不影响我们后面的学习PHP 呢是这个单词的首字母缩略词，就是 PHP Hypertext Preprocessor 超文本预处理，是这个意思。 PHP 呢是一种动态的交互式站点的语言，并且它是服务端用的脚本语言。 PHP 是开源的、免费的，并且使用非常广泛，它可以提供免费的下载和使用，并且可以商用，所以这个全球占有量非常大。 PHP 的脚本呢是在服务器上执行的，当然我们本地可以搭建这样的服务器来让它执行。然后呢 PHP 是解释型的语言，它的顺序呢是从上往下开始执行，它不需要编译，直接就能运行，这是它的特点。那它到底有多强大呢？我们全球最大的一个博客系统 WordPress 就是用 PHP 做的，然后这个 Facebook 它也是用 PHP 作为后端语言的，并且呢它非常容易学习，非常适合初学者作为首选的服务器端语言来学习。那我们看一下什么是 PHP 文件呢？ PHP 文件它包含了文本 HTML、CSS 还有 JS 还有 PHP 代码。 PHP 文件的后缀名呢是.php 结尾，然后呢它是在服务器上执行，执行之后返回给浏览器的是一个纯文本格式的，所以它的安全性是有保障的，在服务器只要你保证你的服务器安全，基本上就问题不大。然后我们看一下 PHP 能够做什么。PHP 能够动态的生成页面内容，例如 HTML 页面的渲染、XML 的渲染、JSON 的渲染等等。PHP 呢能够创建、打开、读取、写入、删除文件，也就是说文件操作它是可以的。PHP 能够接收表单的数据，例如我们常见的用户注册、登录，还有一些表单数据的收集，都是用到这个表单提交。PHP 能够发送并取回 cookies，这个一般用于记录这个用户的登录状态，比如说他登录之后，你要记住他是否已登录，还有他的那个登录的用户名 token 等等之类的。它能够增删改查数据库里的数据，也就是数据操作，这个还是用的比较多的，一般是结合 MySQL 来使用。还能够限制用户的访问网站中某些页面，这就是我们常见的权限管理，比如说总管理员能干什么，然后2级管理员干什么，还有普通用户能够干什么，这些都可以在后端进行限制。还能够对数据进行加密和压缩。目前来说，它最常用的就是作为小程序、APP 或者浏览器插件等等等等的后端服务端的接口，
这个是目前用的超级多的，包括我们常见的第三方登录、微信支付、支付宝支付等等等等，都是可以用 PHP 来做。然后它不仅受限只输出 HTML， 刚才也说了，它可以输出 XML， 还有一些 JSON， 还有图片、视频、PDF 都可以输出任何文本。那么为什么使用 PHP 呢？因为 PHP 是跨平台的，它可以适用于各种平台，比如说 Windows、Linux、Unix 和 Mac OS。它兼容几乎所有服务器 Apache、Nginx、IIS 等。它还支持多种数据库，最常用的就是 MySQL。然后呢，它是免费的，可以在它的官网下载它的源代码。再就是它易于学习，可以高效的运行在服务器端。意思就是它简单易学，并且执行效率非常高。学习 PHP 呢，这里最好建议大家应该具备的基础知识 HTML 和 CSS 这两个是必备的知识，建议学习之前去补习一下这些知识。另外 JS 呢，这个可以有可以没有哈，对于我们学习 PHP 没有多大影响，重要的就是这两个。当然后面在我们的课程中也会用到，用的时候我会顺带讲一讲。好了，这就是我们第一节课的内容。下节呢，我们来讲环境的安装和编辑器的推荐。